我觉得出道以后更加要用作品来回馈粉丝，然后需要更加努力、更加踏实下来去学习。退下，退下，小姐们啊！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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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退下。我们这九个女生的性格色彩太鲜明了，我们冲撞在一起，可能是烟火，可能是爆炸，就你想象不到我们的可能性。 来全场准备，五、四、三、二、一，走。 我觉得每个女孩都是不一样的，每个人组成的团体也是不一样的，就代表每个团也是不一样的，给大家带来的东西也是不一样的。所以我觉得没有比较，就是做好自己的作品，做好自己的舞台就可以了。不要做到像他们说的那种出道即巅峰。我们在这一年半的时间，肯定会不断的出，就是比前一个更好的作品。 这边吗？边吗我我、就是、这么近吗？就是。嗯、我觉得其实我们的耐这个团，每个人都是不一样的个体。 所以我们会呈现的舞台也是各式各样的。我觉得我们不是一个被定义的女团，所以希望大家期待我们接下来的每一个作品。我也很期待我们等待以后的每个舞台会是什么样的。所以我不想是先去定义它，我们的风格是怎么样。所以我也希望我们等待可以创造出不同的感觉的舞台。嗯，就是大家其实也说了那么多嘛，然后我就简洁一点，就是聚是一团火，散是满天星。 我觉得不是说我们来定义这个女团，而是说要看外界怎么去定义。所以我，我我们几个能凑在一起，它本身就是一个不定义的代表表现。嗯，不被定义，我们是就是希望每一个舞台都能带给大家惊喜，然后嗯，每个人就是能独当一面吧。 那我可能就是因为我的那个练习时长不是很够，之前也没有做过专业的训练，在接触到新的舞台和新的东西的时候，就会比别人慢几拍。就是人家可能你练得很好了，我才是刚刚才说把动作给记下来，然后再要去抠一些动作。因为像他们就是都练得很好的人，可能一上来就知道那个 balance 就怎么怎么摆最好看。我可能就是还需要去研究一下。 嗯，还有唱的话呢，也是需要再多练一下，因为我的气息呢不是很稳定。唯一比较不错的，可能就是我的表情管理了吧。这段帮我剪掉，这刚刚那句话，谢谢。<laughs> <laughs> 外貌会让别人更快的注意到你，你会走得更快，但实力会让你走得更远。我是之前因为有成团的经历，所以。 会特别珍惜这一次，然后也很珍惜每一次的舞台，然后，呃、我们大家能聚在一起，其实我觉得挺不容易的，所以我希望我们可以越来越好。嗯、我就觉得这半年我肯定就是在，嗯、呃，就是。 的唱跳方面肯定是进步了很多，但就我自己个人的话，我觉得可能之前在这个圈子里工作都是我一个人，现在我们成团了，其实互相大家都是有一种依靠吧。之前其实都是自己一个人训练，自己一个人练习，然后现在可以跟大家一起练习，可以就是，嗯，每个人发挥每个人不一样的特长，然后每个人有不一样的色彩，然后一起在一个团里，然后组成一幅很美丽的画。 我觉得这是跟我以前的状态非常不一样的。然后我觉得就是，以前可能我会觉得我自己是一个什么样什么样的风格，或者是之类的，会给自己一个，呃，给一个框架吧。但其实。 后来就是跟大家在一起以后，我觉得其实也不是我们也不是被外界所定义的，我们就是自己定义自己，自己决定自己的人生。我觉得就是心态上会有成长吧，然后可能以前也没有经历过，可能被这么多人看到或者啊、呃、去讨论去，可能评价我之类的。我们也是在节目中也有成长，不管是实力啊还是什么的，整个人都有一些成长，然后有一些变化。嗯。 就每次舞台其实都是身边都是有不同的队友一起，然后这一次也是很感谢粉丝可以支持我的人，给我一次重新重生的那种机会，然后遇到了另外八个不同的个体，然后我也可以从他们身上取长补短，然后也能看让我看到自己身上更多的可能性，和其他八个那么优秀的成员在一起的话，嗯，我就会觉得。 我更会把我心里面和以前练习的那一些能量全都爆发出来，其实对我来说是释放，对。然后呢，我也很就是很感谢这个节目能够看到我，然后让我们几个组在一起。我觉得未来的话，大家一定可以期待我们。对，以女团的身份的舞台经验确实不多，但是在青你也大大小小舞台经历了不少了。然后什么问题来着？ 太区别了！我以前跳民间舞的，现在是跳流行的，跳女团的，对吧？那也就本质上就是很大的区别了。所以我希望我们可以有，真的是有演唱会这种大的舞台来现场看我们，是不一样的。嗯，就是可以说在现在这个团体里面，我可以就是更突破自己吧，去做一些自己以前不敢做的一些事情，比如说一些风格啊，可以就是。 因为跟他们在一起就会让我觉得特别勇气会变得更多一点，然后跟他们在一起跳舞什么也会很安心，然后所以说，嗯，感觉区别就在于会突破自己了。对五年前的自己说，感谢有，有过女团的经历，嗯，然后想对五年后的自己说，希望可以再接再厉，然后希望我们的奈整个团。 可以越来越团结，然后有更多更好的音乐作品舞台。我想对五年前的自己说，你实在是太聪明了，因为你每一个决定，我觉得都是做的很对，就是因为你每每一个决定做的这么正确，才成就了现在的我。对五年后的自己，就是那就好好感谢现在拼搏的我吧。就五年前的自己，嗯。 我爱当初那个初生牛犊不怕虎的自己，然后对五年后的自己的话，就是感谢你一直还保持着对这份梦想的追逐。我觉得我们几个人在一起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而且就是以后老了以后回想这段经历，我觉得是一个非常特殊的存在。我想对五年前的自己说。 接下来你的路会很难走，会像电影一般的戏剧化，要有心理准备，不要害怕。当初实在是太不懂事了，如果能更爱、最爱自己的那个人就好了。然后想对五年后的自己说：你开心吗？你做的事情有意义吗？你找到价值了吗？ 对五年前的自己说不骄，就是当你决定要走练习生那条道路的时候，我觉得你的决定做的非常非常的对，然后我很感谢那个时候的自己，然后对五年后的自己呢，就是说你还是那么厉害吗？对你有进步吗？对我想说这个，我想对五年前的自己说，没想到吧，成团了。对五年后的自己说，成熟点少发点脾气，然后。 多回家里面看看。我想对五年前的自己说，就是谢谢自己的坚持，然后谢谢自己啊、呃、对舞台的热爱，还有不放弃。然后对五年后的自己说，啊、呃、就是一定要开开心心的，然后不要再那么的钻牛角尖。然后啊、呃、就是也希望自己可以再更成熟一点点。 然后想对五年前的自己说，应该当时去多学点东西，然后不要那么贪玩吧。嗯，然后对五年后的自己说，就是希望自己还能一直坚持自己喜欢的东西，希望自己还能保持对舞台的热爱，然后要继续保持真诚。首先非常感谢粉丝能够懂我，然后我觉得我们之间更像是。 更像是多年认识的朋友，不像是粉丝跟偶像的感觉，所以希望未来可以继续用舞台跟作品来回馈你们。我也是特别谢谢我的粉丝们，因为我觉得他们能看到我之前其实不是很愿意展现给大众的一面，但他们都了解我内心。 的一些想法啊，当然是好的想法啊。然后呢，我就希望我的粉丝们能每天就是开开心心的，然后看到我的就是我拍的作品啊，或者我的那个舞台啊，也能开开心心，最起码是解压吧。我也不想要给我的粉丝很多的压力，就是希望他们每天很快乐。啊，首先我也要感谢我的粉丝，然后，呃，就可以。 通过这个节目，然后呢，能更加的了解我。然后，虽然我知道很多粉丝觉得我好像就是总是把很完美的一面展现给他们，然后我也会就是。 越来越依赖大家，越来越展现出自己孩子气或者不完美的一面。也希望就是我们能互相信任吧，也希望，呃，粉丝可以看着我开开心心的成长，然后我们也互相的不要替对方担心，然后照顾好彼此。我可能不太习惯，就是说我会作为他们的偶像，或者是怎么样，或者是，呃，想成为谁的榜样，或者是怎么样。我觉得我只想成为。 给大家带来力，就是能给大家带来力量的人，就是看到我以后他们会充满力量。然后我也不喜欢，就是说，呃，称之为就是大家为粉丝或者什么之类。我就是觉得，嗯，他们就是这么用心的支持我，我可能更会把他们当成一种给我动力的人，爱我的人。然后我觉得。 我我希望他们可以很开心的、很快乐的去见证我追逐我梦想的每一步。嗯，我不希望他们会有不开心、会有伤心难过的时候，我就希望他们好好生活、好好休息、好好吃饭、好好爱自己就可以了。首先呢，想要对自己的粉丝说，嗯，谢谢他们能看见我，然后爱我。 愿意把我当小孩儿一样宠，这个是一直很感谢的。如果说没有他们的话，我也不会走到这一步。嗯，我知道他们为了我一直在做很多事情，一直都很努力，我也会为了他们更加的努力。但是除此之外的话，我有看到一些粉丝给我的留言说会因为我。 影响了他们去做了一些他们以前不敢去尝试的事情，或者是让他们在生活当中更加的有勇气。我觉得这是我当时看见的时候就特别特别感动。我觉得这是我作为站在舞台上的人的一个意义。就谢谢他们让我找到了这个意义。嗯，其实我首先还是是要感谢的，因为就是那个故事肯定大家也知道，就我来这之前。 二十四个粉丝，现在变得可能我还没有太知道到底有多少个粉丝，就是就是真的很感谢，然后感谢大家那么喜欢我，然后呢，嗯，我一直以来其实都在做自己，就是包包括在舞台上还是在生活上，然后呢，这是第一次出道，然后呢，嗯，对舞台的心当然不会变，然后我希望，嗯，爱我们的，好好爱我们，我们非常的好，然后我也希望。 我们好了之后，你们、你们、你们得更好才行，然后才能让我们就是，就是，嗯，反正就是健健康康的，然后不要互相拉扯，就是粉丝跟粉丝之间的。我想说这个，对，就是，嗯，接我的机会在哪？儿？我希望就是你们懂我意思，然后开开心心就好了。对，我很感谢我的粉丝，但这句话我就不用再说了，因为在我最难的时候都是他们陪我挺过来的，而且我现在能走到这个位置，全是靠他们。然后呢？ 我希望就是因为我不懂饭圈的一些规则，但我希望我的粉丝就是，比如说在看到一些对我不好的言论的时候，不要去回骂。我觉得没必要。喜欢我的人会一直喜欢我，不喜欢我的人，你回骂了以后，他反而觉得他受到伤害了，所以真的没必要。我不在乎这些，只要你们爱我就够了，然后我也爱你们。 啊、呃，首先可能对于啊、呃、我的粉丝来说，就是也是很感谢他们，因为其实算是也是很早就入就进入到这里，然后就是不管是从以前支持我，包括现在支持我的，就是真的也很感谢他们。就我我很困难的时候，包括到现在就还一直。 啊，在喜欢我或者在支持我，然后就更加让我有动力想要继续去做女团这件事情。然后我觉得很让我感触深的是，因为其实当我去崇拜或喜欢一个时候，是因为他真的可以感染到我，然后我可以啊、呃、体会到或学习到新的东西。我也想成为一个像这样的人，就是真的我的能我的能量或者我的一些东西可以感染到他们，给他们健康正能量的东西。所以更想希望说我们之间也是可以有这种关系的，然后也希。 希望就是说大家可以理智的喜欢我们，然后，啊、呃，我们是一个团，就希望我们团也可以和和气气，大家就更好的，然后走得更好，这样，嗯，爱你们，谢谢。对的，就是和他们之间就是已经成为彼此生活中的一部分了，然后我很谢谢他们陪伴在我身边的每一天，然后我也希望以后我也能一直的，就是陪伴他们成长啊，或者是。 呃，很多东西，然后希望他们健康、快乐、开心就好了。我希望我的粉丝爱我，也能爱他们，就大家都一起来，特别是我们就是九九啊，就这样子。对，一家人，哒哒哒哒的一家人，有梦就要冲浪，有梦就要冲浪，慢慢 dream，dream。 你的目光为我撑腰，小小的我勇敢去闯，用最好的模样去最美的地方，要住进你的心里呀、啊，约定吧一起绽放。Yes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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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好，我们是 The n i 和我们一起关注《新周刊》，关注中国最新锐的生活方式周刊。